Hello World 是在程式语言中首次与程式语言互动的一个专有名词哦。它是透过程式语言来去输出一段讯息啊。我通常会输出的讯息通常就是 Hello World 哦。不同的程式语言呢，或者不同的操作界面，它的输出与呈现的形式啊，可能会有所不同。例如说，我们在终端机上面要去显示 Hello World， 可能会使用 print 这个方法。那要在图形化视窗中里面去做显示的话，我们可能会使用 message box show 哦。那如果要在图多视窗里面去做显示的话，有可能会使用 console log。那这个 print 的方法呢，它是一种可以印出指定内容的一个方法，它同时也是 Python 所内建的一个函式哦，它提供将指定的内容去做输出。那在我们前面的章节啊，通常都已经有进行一些简单的这个 print 输出的练习了哦。它的用法呢是在 print 方法里面，方法它必须带括号，在这个方法里面必须把这个内容放进去。什么样的内容？它必须是一个字串内容。那什么是字串？字串呢，就是必须你要把这个文字使用单引号或者双引号来去做封装，来表示为一个字串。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案例哦。首先呢，我们在直译器里面哦，把这个 x 指派为文字 Hello World， 然后并且再把它印出来哦，透过这 print 的方法把它印出来。接下来呢，我们把 y 指派为100哦，然后这个 y 等于100之后，也是要我们使用 print 啊，把 y 给印出来。那在这个 print x 跟 print y， 通常我们可以预期啊，可以知道说哦，它里面它显示的东西到底是什么。那如果我们现在想要透过 print 的方法去个别输出 x 跟 y 的内容的话，那我们应该怎么做？在这里它提供一个很简便的方式，就是说我们直接把内容跟内容的中间使用一个逗号把它隔开，它就可以个别的去输出我们的 x 的内容跟 y 的内容。好，那实际上我们在直译器上面操作一次哦。首先呢，我们刚才讲说我们的 x 是什么东西？它是一个文字哦，文字内容。所以在这里输入 HELLOWORLD 哦，记得要做一个收官。好，那如果要把里面的内容把它印出来哦，这个时候就不要再打 x 了哦。x 它只是去看到它里面的原始内容。如果你要把它正确的呈现出来的话，你要使用 print 的方法，要使用列印输出的方法。方法是什么？方法就是要带括号。这括号里面要放什么？要放我们想要输出的这个内容哦，这个内容就是这个 x 哦。好，所以你去 print x 呢，它就会把 Hello World 显示在你的画面上。这个跟我们刚才看到那个 x 它是原始内容，所以它这个原始内容它是有带引号的。可是实际上你要去输出的时候，这个引号它就必须帮你去做消除。所以你 print x 之后呢，你可以看到它里面的内容就是 Hello World， 它把它输出在你的画面上，然后它是不会带引号的哦，不会带引号的。好，接下来呢 y 我们把它定义成100。好，我们看一下 y 的原始内容哦，它就是100。不过我们讲说我们要透过列印输出的方式，所以我们要把 print 出来哦 ，print 我们的 y， print 我们的 y， 好，然后这个显示出来呢，基本上它就是把 y 的数字100把它显示出来。所以啊，如果说你是透过 print， 通常 print 出来的内容通常都会是文字，即使它里面它是数字啊，它也会帮你转换成文字啊。如果原本是文字的话，基本上它直接输出文字基本上是不影响的。好，在我们刚刚的简报的案例里面说，如果我们现在想要把 x 跟 y 同时去做显示哦，我们在之前的案例有遇过啊。如果你要把 x 加上 y 的话，我们要先确定一件事，它的资料形态必须是相同的。x 如果是数字啊 ，y 是数字，它就会去做数字相加。如果它是文字的话，它就去做这个文字的字串合并。好，那如果我们现在其实不是要这样做，我们只是要把 x 跟 y 同时透过 print 然后把它显示出来的话，应该怎么做？来，很简单x 是我们要显示的内容，以及 y 第二笔资料资料跟资料之中间，我们可以使用逗号把它隔开。好，所以呢，在这个地方我们就可以把 Hello World 以及100把它输出出来不过这边要特别讲了，它这里面不是3个字段它不是3个字段，那是因为 Hello World 它本身中间有一个空白然后这个 y 它是一个资料它也是空白。这个资料跟资料之间，它们会自动的补上空白它会自动的补上空白。好，我们再回到我们的这个简报里面，那这个地方呢，它是合并输出显示，也就是说，它在这里面呢，我们要去加上一个运算值例如说，在直译器里面，我们把 x 指派为 hello 然后把 y 指派为 word， 以及把 z 指派为数字是100所以这个时候里面有数字，里面有文字那如果说我们在直译器里面使用 print 去做合并输出的话， x 跟 y 合并通常它不会有问题的，因为我们之前有试过，文字加文字的话，它基本上就是 hello 跟 word 把它显示在一起。可是呢，如果这个时候我们把 x、y 跟 z 把合并在一起，会发生什么事情？就会文字加文字加数字不同的资料形态，它是没有办法去做合并运算的所以这个地方你可能要想一下，为什么它无法输出它没办法输出的原因，就是因为里面有一个不一样的资料形态。好，那我们怎么样去修正它？
最简单的修正方式就是说，我们把所有的资料全部转换成文字。好，来我们实际上做一下哦。首先呢 ，x 它是文字它是一个 hello hello。好，我们确定一下 x 的内容没有问题那 y 呢，它是我们的 word word。好，也确定一下我们的 y。好，然后呢，我们的 z 我们 z 是数字数字100把它写进去。好，所以如果我们透过 print 把我们的 x y 跟 z 个别输出个别输出的话，那基本上没什么问题因为对个别输出来讲的话，它全部会转换成文字所以 x 看到有 hello，y 有看到 word， 然后 z 有看到100，没什么问题。可是如果说我们要在里面去做合并运算的时候 ，x 加上 y 的时候，那应该没什么问题文字加文字文字加文字呢，它就把 hello world 并在一起，变成一个新的字串，然后输出出来这没什么问题。那如果是 z 呢，我们再加上 z。这时候问题就跑出来了因为 z 是什么 ？z 是数字，所以在这个操作过程中他会跟你讲说，它里面有看到一个数字它有看到一个数字，所以呢，是不是要把它转换成文字？是不是它基本上它上面有提升，所以这里我们应该怎么去做修改？通常我们只要改这一段把我们的 z 转换成数字那如果说我们要让它这个一视同仁所以我们就是x 虽然它是文字我们看再把它转换成一次文字。这 y 呢，它也是文字没关系，再把它转换成一次文字。这 z 它是数字数字通常我要把它转换文字，所以这个时候它就把文字加上文字，再加上文字文字 x 加文字 y 加文字 z 到最后会得到什么东西？就会得到 hello world 100，它们都是文字，并且把这些文字并在一起一起去做输出。好，来继续往下看。接下来呢，这个会有一点小小的复杂这个地方要讲的是格式化输出显示例如说我们现在在直译器里面指派这个 RGB R 为255，G 为127，B 为0它这基本上它是3原色啦。好，那你可以用个别输入的方式也可以在同一行里面去做输入。如果你要在同一行输入的话，不要忘记变数跟变数之间要使用分号把它隔开。好，接下来呢，如果我们要用 print 的方法去个别输出 RGB 的资料的话，那我们就把这个RGB 用逗号把它隔开。可是因为我们想要这个很清楚的去表达它是 R， 它是 G 以及它是 B 的话，那我们就必须要在里面再额外去加一些资讯再额外去加一些资讯。那同时，如果说我们希望能在一个字串里面去完整的去显示这个内容的话，通常我们就要想一些其他办法了。来，我们先把第一个先练习一下。好，刚刚讲说我们的 R 是255，我们现在在做这个变数的宣告接下来呢，我们的 G 等于127，以及我们的 B 等于0。好，所以呢，我们的 RGB 如果个别去做显示的话这个 R 第二笔资料是 G 第三笔资料是 B 基本上没什么问题就是255、127跟0。好，然后想说，如果我想要特别的去指示出这个255它代表的是 R 的话，那我们就必须在里面再去补一些内容例如说，我在这里我可能要补说这个 R 等于这个 R。好，这是第一笔资料显示 R 等于，接下来把 R 放上去。好，接下来呢，我们就显示我们这个 G 等于，好，这是第一笔资料这是第二笔资料这是第三笔资料让它显示 G。好，接下来在 G 后面呢，我们再补上一个 B 等于，好，然后把 B 补上去。好，我们执行看看这个时候你就会看到 R 等于255G 等于127，RB 等于0。不过看起来这个排版怎么怪怪的排版怎么怪怪的？然后通常我们会这个稍微给它修饰一下这个等于加上空白这个等于前面加上空白等于加上空白。好，这个在视觉上看起来好像会稍微好一点点会好一点点。好，那为什么它的排版会这么奇怪？那是因为个别显示的这个资讯个别显示的资讯，它都会主动的帮你补上一个空白所以有时候有些地方你不想要有空白它还是会帮你把空白给补上去。所以这个时候你通常会希望说，能不能随心所欲的去把这个文字内容去做这个显示？好，这个时候呢就要使用格式化资源。回到简报看一下什么是格式化资源？就是说，在这个字段里面在这个字串里面 ，R 等于某一个变数这个变数呢，通常我们会使用一个特殊的符号叫做 %d。好，那一个 %d 呢，它就会对应后面一个变数。例如说，我们在后面这个 % 后面有一个 R， 它会把这个 R 的内容放在第一个 %d 里面。好，再是 G 呢 ，G 等于 %d， B 等于 %d， 它就会个别的把什么东西，把我们的 RGB 放到对应的 %d 里面。
好，我们实际上来试一下哦。好，这个 printf， 好 printer， 好没有加 f 哈，来，在这里面呢，我们说这个 r 要让它等于我们的一个 %d， 好，这个 %d 后面我们要把 r 给放进去哦。接下来呢，我们这个 g 要等于一个 %d， 好，然后再来一个 b 等于我们的 %d， 好，来，如果我们只做到这个地方。只做到这个地方，之前没有做收关只做到这个地方印出来的话，你就会看到 r 等于 %d，g 等于 %d，b 等于 %d， 好，这应该没什么问题。可是这个 %d 我们要把它换成我们的 rgb， 然后怎么换上去？我们就要在这个引号的后面加上一个 %， 加上一个 %， 并且再用一个括号把我们的 rgb 给带进去 ，r 跟我们的 g 以及 b， 第一个 r 会放在第一个 %d， 第二个 g 会放在我们第二个 %d， 第三个 b 会放在我们第三个 %d。好，所以这个时候你就可以看到 r 等于25，g 等于127， b 等于0。好，这个时候你会觉得哇，这个好像不是那么好用哦。它这个概念源自于什么地方？我们早期的 C 语言基本上就是用这种方式在操作格式化语言在这边下去做操作来，这格式化语言呢，基本上它跟 C 的 printf 非常相像。好，那它的用法。如果说我们需要显示这个8进位的资料，我们就会用 %o。好，那如果要显示整数的话，就会使用 %d。好，如果要显示这个浮点数的话，通常用 %f。那如果要显示这个16进位的话，我们就会使用%x。好，那这个格式我们会根据我们实际上的需求来下去做调整。好，来，那第二个格式化显示输出在这个地方呢。因为它的这个操作方式感觉不是这么好使用，所以它也提供了第二种方式，就是说我们这个 RGB 可以决定要放在哪个位置上面可以放在哪个位置上面。我们看一下，因为正常来讲，这个 RGB 它的顺序通常会对应到第0个参数G 呢它会对应到第1个参数B 会对应到第2个参数它基本上就照这个顺序下去排 RGB。好，那我们就照这个样式来去做一次格式化的输出这个地方它是 print print， 好，那也是一样，我们这里面有个字串是 r 等于我们的这个不知道的一个参数以及 g 等于一个这个不知道的参数，这不知道参数我们用的是大括号然后以及我们的 b 也是一样使用一个不知道的这个大括号的参数然后呢，它本身要把这个字串 format 起来format。在 format 里面就要把它的 r 跟 g 跟 b 把它放进去把 rgb 给放进去，然后这个记得要加一个右括号，这个右括号是 print 的右括号是 print 的右括号，把这个隔开一点点。好，那个字串呢？字串在这个地方字串在这个地方，这个字串我们会去做 format 会去做一个格式化。这格式化里面有带3个参数，分别为 r 跟 g 跟 b， 这个 r 会放在第1个大括号里面。G 会放在第2个大括号，B 会放在第3个大括号里面，所以呢，它透过这个方式，它也可以把内容下去做呈现。好，这个括号的顺序基本上它对应的是在我们索引子里面的012所以其实它所代表的意思是什么？就是这个地方它是0，这个0代表的就是 R 的内容。这个地方如果显示1的话，就是我们 G 的内容。如果是 B 的话这个就是我们这个第三个内容这个地方是2啦就是012。好。所以你会发现有填值的话它就会照它的顺序下去排如果没填值的话就用预设的方式下去排。所以如果你不小心把这个顺序把它反过来，如果这变成210的话这时候它内容就不对了其实它不是0只是因为说我们在显示的时候跟它讲说我要去看 format 的第2个索引就是这 B 的内容，所以它就让这个 R 等于 B 的内容它是0G 基本上它是不变那 B 的索引呢，我们让它用这个 format 里面的这个 R 是25，所以它就变成这个 B 会显示成25。好，那不管是哪一种方式通常它的操作其实都没有那么直观所以我们到后面呢又有一个新的方式这个方式呢在以前的 Python 没办法使用，它是必须来到 Python 3.0才有办法去做使用。它的使用方式是我们在操作的过程中就直接跟它讲。它是一个 format 格式，并且直接把它的变数写在这个大括号里面直接把它写在这个大括号里面我们实际上来操作一下也是一样，这个 print
我们把它写出来之后呢，它的方式跟其他人不太一样，你必须要先把 F 写在我们的字串的前面，写在我们字串前面，字串呢就是用单引号或者是双引号。接下来在这里面你就可以直接使用格式化字元，例如说我们这个 R 等于这个大括号，这大括号刚刚可能已经吓到了，里面到底要填哪个数字或者后面的 format 到底怎么写？这个时候呢，如果你是采用这个字串前面有 F 的 format 格式的话，在这个地方你直接把你的变数名称写上去。这里面呢，我们有一个变数就是 R， 你就直接把它写上去就可以了。好，接下来呢 ，G 等于什么东西 ？G 等于我们另外一个变数变数的话，通常我们会用一个大括号，然后把我们的变数写进去，以及我们的什么东西，以及我们的 B 等于什么东西？等于一个变数名称来自于 B。好，我们透过这个方式呢，基本上现在就可以比较容易的去呈现我们 print 的内容。好，这个呢，它要稍微演练一下那我们这个单元呢，就先讲到这里。